《全唐诗》卷三九一一九，《置酒行》，李贺。零落西池一杯酒，主人奉觞客长寿。主妇西游困不归，家人折断门前柳。 吾闻马周西作新风客，天荒地老无人识。空将肩上两行书，直犯龙颜请恩泽。我有迷魂招不得，雄鸡一声天下白。少年心事当拿云，谁念幽寒作乌呃。 《全唐诗》卷三九一一九，《置酒行李赫》李贺。零落西池一杯酒，主人奉上客长寿。主妇西游困不归，家人折断门前柳。吴闻马周西作新风客。 天荒地老无人识，空将肩上两行书，直犯龙颜请恩泽。我有迷魂招不得，雄鸡一声天下白。少年心事当拿云，谁念幽寒作乌恶。